大家好，我是尚杰。大家好，我是许明恩。欢迎收听《解锁地球》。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就是许明恩，耶、yeah, yeah. ，欢迎。那许明恩也是一个 podcaster， 你要不要介绍一下？对，我的 podcast 是区块市，那就是趋势的市，那主要就是在讨论区块链，那反正就是最近的那个新兴科技这样子。对对对，区块链这个大家应该都听过，只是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对对对，然后所以我们是主打说人话的区块链内容，然后只是最近的就是几集会比较说鬼话一点。你是不是已经开始放弃那种听不懂鬼话的听众？没有没有，就是那个最近来宾就比较专业这样，然后就想办法就是我尽可能降低难度，但是又担心对方觉得我太 low 的。哦，你怕对方觉得要干这个也要我讲哦？对对对对，就觉得节奏可以快一点哦。最近有一集那个凡下面就是说你的节奏可以快一点嘛，对啊，他可以把那个啊，对，他可以加速啊，他可以自己加速一点的。对对对对，好，所以有时候来宾他可能因为同道中人嘛，他讲到激动处就砰，对对对，会拍桌，然后跟讲出很多术语这样。对 ，OK， 所以如果大家对区块链有兴趣的话，可以听许明恩的节目。啊，对对对，欢迎区块市，区块市这样。对对对，不过我们今天应该不是讲区块链嘛，对对对对，不是，今天主要是讲数位游牧，对，数位。有目，没错，那幸好不是区块链啊，不然我们听众应该现在已经跳转台了，差不多要跳了。这一节 retention rate 就是超低的。对对对，不过我觉得你是一个很适合讲数位游牧的人哦，因为我自己每两个月就会出国一次工作这样，而且去不同的地方。对对对，就是对，所以呢，等一下我们就可以听一看许明恩来分享一下数位游牧的经验，而且这么多地方他们到底有什么不一样。OK， 好。所以你之前每两个月就出一次国？对，2019年的时候，2018到2019，对。欸，为什么你这么爽，可以一直出国？所以你是不用进办公室那种？对，我是没有办公室。最近有一本书叫《一人公司》，你知道？一人公司，对对对。然后反正就是自己一个人。其实我不完全是一个人啦，就是我还有编辑，但是编辑只是远距工作。我总共有三个编辑，然后其中两个我从来没见过，一个在丹麦，一个在台北的某个角落这样子，然后另外一个是唯一有见过的这样子。所以你其实不知道你员工长什么样。对，另外两个我不知道，我看过照片这样子。OK， 所以基本上你的工作形态就是靠网络就可以全部搞定。对，因为主要是写作嘛，然后我觉得有点像写code一样啦，就是你只要电脑就可以了。其实写区块链相关的一些文章这样子。对，因为就是我的工作在吸收跟输出这样子，那吸收就是从网络来，现在大家都是这样。那输出也是就写成文字，文字比较容易扩散嘛。我记得那之前斜杠青年这些建议大家，对，建议大家从写作开始。我也知道。对对对，写作是个很有用的武器，我觉得。对，不管什么情况下，其实你都需要一些写作的能力的。嗯，所以你就是靠着写作，还有就是像录 podcast。哦，对，维生可以这么说。对对 对，现在主要是靠写作啊，因为 podcast 现在没有收入。对啊， podcast 已经算是你的文章的一个宣传，对，宣传管道这样子。对对 对，其实你的模式就跟科技导读一样。对对对对对，蛮像的。所以意思是说，你完全不需要受到办公室的束缚这样。对，因为科技导读我还蛮认识的，然后他们就是还有一个办公室这样，然后之前就会说，哎，要不要一起来办公室啊这样。对对，我就觉得觉得压力很大，我去图书馆好了。我去咖啡厅这样子，我比较喜欢 gay bye 这样子。不是啊，可是你自己是很讨厌办公室是不是？我是觉得如果这件事情可以不一定要在同一个地方做的话，那就可以去很多不同的地方做。我喜欢有选择，虽然最后可能好像我现在后来发现我还是都喜欢跑去特定的图书馆，即便我自己有选择，但是还是选择一样的东西。但是我觉得这跟就是没有选择，对，这是完全不一样。假设我可以选择我要去办公室还是在居家工作，跟我没有选择只能去办公室，对对对，完全不同的事情。这是一种感受，虽然你最后还是选择去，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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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但是你如果不爽，你可以立刻走啊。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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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还是有差别。对，我蛮喜欢这个。所以你平常在台北的时候，你就是遍布在各地的图书馆、咖啡厅这些地方。我觉得图书馆会比较多，然后第二多的是家里，第三多的是咖啡厅，因为咖啡厅的环境不可控。对，也可能旁边就很吵啊，或者说，对，他们在讲一些八卦，你就会不小心、就是、很想听这样子，对对对对对，一边很气愤，一边很想听这样，对对对，然后所以后来我就买了什么 AirPods Pro，
当耳塞用这样子。哦，我也有，可是我其实蛮少用的。对，就、欸、这不是业配，就是刚好听到，数位游牧小小工具这样子。对，那它就很重要，因为你就是需要隔绝跟别人那边吵。对对对，如果它是那种很多人混在一起的讲话声，那就觉得 OK。或者他们是我去韩国的时候，哦，听不懂，对，听不懂，听不懂，听不懂没差，对对对，我就觉得听得懂，然后就在高谈阔论，对对对对对，那就会很想要偷听一下到底在讲什么。对。所以你平常台北这些点都差不多固定了嘛，对不对？对，我最常去的图书馆，我之前就是会列，就是你推荐几个是不是？对，推荐三个，推荐给大家，大家记好。如果住在台北的话，第一个是台大的图书馆，因为台大 一部分是比较自己是校友比较方便进去。嗯、你说总图还是哪一个？就是社科跟总图，但是后来以前我比较喜欢去社科。后来发现社科就很容易满，因为社科的位置很少。对，位置很少，而且他就为了很 gay 白，所以位置在外面一圈这样。对对对，我说你就不能中间放一点吗？对对对，可是这样放比较帅。然后他那边冷气又不够强，这样子。对，就是、你觉得社科院很热？对，就是社科院那边就是遇到夏天，其实冬天应该还好，冬天就 OK 啦，就是可能会有一些味道。啊、味道就是书的味道，但、哦、那边空气流通好，感觉不是很好、哦、对啦，就有点闷这样。对对对对，然后所以后来我都去总图，嗯，然后总图离餐厅也比较近这样子。哦，对啦，对对对对。然后第一个是台大，因为他选择多，就是你不喜欢这个图书馆，你可以跑去另外一个图书馆，对对对，然后要不然就是学习开放中心这样子。哎，突然变成台大小圈圈。然后第二个是实践。我因为我很喜欢实践的校园，可是我没有去过他图书馆里面呢。对，我在外面看探讨过，我觉得看起来很棒。他学校里面我觉得还蛮，就是学校里面 OK 啦，然后只是我自己特别喜欢去他们的图书馆，一部分是因为他们图书馆没有台大那么挤。哦，人比较少，对不对？对，人比较少，然后他们的空间也很大，大概就跟社科的空间差不多，就是一个人的空间。哦，那真的很大耶。对对对，然后又没什么人，所以你就有时候如果是那种期中考结束之后的那一段时间特别爽，对对对，你就是感觉一个人可以用一整层这样独霸整个图书馆这样子。对对对对对。然后他们那边就是你只要换证就可以进去了，我觉得还蛮不错的。然后第三个比较常去的有两个啦，一个是北一图书馆有什么特别的、啊、对，北一的有一个应该是学习开放中心，类似学习开放中心这种东西，就是你可以他要刷卡进去，那你怎么办？但是你可以跟着你、啊、跟着大家脚步进去。对对，跟着那边的同学进去的。对啊，你这阶级试出之后你可能进不去。对对对对，有点危险。然后这个是一个，那边还蛮不错的，你可以有很多工作的姿势可以选择。为什么？什么意思？就是那边有桌子，然后也有窗台。哦，你可以站着这样。窗台是你可以躺，就是有点哦，就是可以放松一下，半靠着，半靠半躺这样。对对对对，然后你可以坐在那个窗台上面，反正它基本上主要是给大家讨论用的啦。那可能是觉得说大家讨论有各种姿势这样，那 对，然后我基本上就进去工作这样子。OK， 所以那边也是有特殊需求，如果你就可以去这样。对对对对，那边看起来也是他们的讨论空间。我自己是觉得这三个地方都蛮不错的，而且都蛮新的。嗯，对，好，大家可以记下来。之后要去那边，就是远端上班的话，就可以去那边。对对对，远端工作的话，可以去那边。我反而会比较不喜欢去那种，我有去过什么 WeWork， 你有租过还是你是？我是去那边有点像拜访。哦，拜访。对对对，他们就是可以让你体验一天。对，它就算是一个那种 co-working space 嘛，对对对，然后你可以去，所以你可以体验一天在一个位置上。对对对，就是它会给你一个位置，然后你就可以在那边待一整天。也有另外一个叫 Just Co。哦 ，Just Co 我去过。对对对，哦，它有很多很多，对对对，它每个都很澎湃。对对对 Just， 圈边我觉得无法上班，因为人太多了，然后它的布置太精致了。对，另外一点，我会觉得大家都这么认真的时候，我会觉得有点想要偷懒，想要耍废，对对对对，就是哦，大家都这么认真，压力好大这样子。对，所以你一定要找一个大家都很费力，对，大家费一点。好，没有，所以你随便认真一下，说我好认真，我好厉害，就是相对的感觉。对，那听起来你在台北那个数位游牧也工作的蛮爽的，对不对？对。那你当初为什么想要出国看看不同的地方？
哦，我自己是蛮喜欢去国外吃不同的东西的啦，所以主要是为了吃东西。对，主要是为了吃东西，出国都是在吃东西而已，那基本上没有什么去玩这样子。OK OK， 对，那所以在台北也是换不同的地区吃，然后在国外就是换不同的菜色吃。OK， 所以你到目前为止，你到哪些国家就是短暂停留工作过？我如果说过去那一年的话，大概去了六个不同的地方啊，可能他们有不同的国家这样。那一开始是去北京。北京最一开始，嗯，因为后来就不能去，OK， 后来就危险了，后来就不敢去了。对对对，好，没关系。然后第二个其实是去香港，后来也不敢去。对，后来也不敢去，现在也不敢去了。对对对对对。然后过来是去胡志明，就是越南。哦哦，很多说游牧人好像都很喜欢去胡志明吃。哦，我觉得胡志明真的是好吃，而且便宜，对，消费超亲民这样，而且也蛮舒适的。对。嗯，然后过来是去釜山，釜山，嗯，对，然后最后是去澳门，澳门哦，哎，不对，澳门是倒数第二个，嗯，对，那你还去了最后一个是去曼谷，曼谷哦，曼谷也是大家爱去，对，哎，可是你没有去清迈。哦，没有没有没有，清迈比起来是数位游牧圣地，对对，据说是数位游牧圣地，然后就还没有去朝圣这样子，对，然后结果后来疫情也不能去了，干，对对对，就要等一下，对，那所以说你在这几个，你是每个 field 各待两个月，然后体验一下那边的食物跟工作的感觉。哦，没有，我主要去大概都待一个礼拜到一个多礼拜，不会太久。OK， 哦，所以是每隔两个月出去一次，然后去体验一下那边然后再回来这样子。嗯，对对，然后哎，我突然发现还少说一个长滩岛。哦，长滩岛，对对对，哇，在长滩岛可以认真工作吗？长滩岛可以，我就去那边星巴克这样子。我花最多时间是在长滩岛的星巴克。好，那你觉得这几个城市啊，就是你在那边，你在那当地的话，你就一样是到了现场之后找个地方。可能咖啡厅啊，可能什么图书馆之类的，嗯，对，然后再就地开始工作，跟台北的模式其实没什么两样。对，我为了要录这集，我昨天回去看了一下我最近这几次的出国，发现最常去的就是那边的大学。哦，大学，那边的大学，那大学就可以你随便进去啊，随便去图书馆嘛。就是他们大学里面图书馆可能要换证，但是总是会有一些开放空间，你可以找得到，然后那你就可以进去，欸。也是哎，欸，我也不知道他们到底会不会有，反正就是随便到就会有，走进去就对了，对对对。然后有一次我应该是去朱拉隆功，就是在哦曼谷的那个，对 对， 對，曼谷的曼谷最屌大学，对对对，首府这样子。那所以你也随便进去，然后看到有位置直接坐下去开始工作。对对对，然后就因为他们好像是有一个，我不知道，那不太确定那是不是系馆，对，反正就是他们某一个系的系馆，那要泰文我也看不懂，管他的，就直接坐下来开始，对 对， 對，就坐下来开始工作这样，那就是觉得哎，他们那边开就是在那边讨论什么东西，然后你也觉得反正听不懂啊，没差，对对对，然后他们大概也不会觉得你是不是我们系的，因为一个系这么大这样子，对啊对对，对，你就随便找这样，哎，欸。我发现你的适应力应该蛮强的，因为我知道有些人是工作或是念书的时候是不能一直换地方，或是说不能旁边太烦，就是讨论什么事情呢，就受不了这样。我其实也不太喜欢换地方，但是就是如果因为你就已经去那个地方，对啊，就是体验嘛，对对对对，嗯，对，所以就会去那个地方，或者是你会想要找到一个更稳定的地方，因为数位游牧它很重要，是说你因为如果你要一直产出不同的内容的话，你就是环境稳定性很重要，这样。对，你不能说我要产出内容，然后可是我每天的环境又一直在变。对对对，你就会觉得变音太多，你担心，对对，担心你的包包不见啦，或者是什么东西的，你无法专心那边写，对对，无法专心。所以你到那边的话，你就会先就是海选一波，就是这个城市里面有哪些地方可以适合工作，对，然后定下来之后就开始在那边。对，后来我去住在龙宫，我只有去了一次，然后后来有一次是去曼谷的，好像是叫什么设计中心，听起来好像就是不像是给一般人去的，但是其实它就是里面内建一个类似 K 馆这样子，所以你一样混进去也可以啊，没有没有，它里面是付钱的，有点付钱的 K 馆这样子，然后但是超便宜，我记得是100块左右，100块泰铢就可以待，对，待一天还是待半天，欸，那很棒啊，比台北的咖啡厅便宜多了，对，而且里面还有 Mac 可以用这样，你公用电脑
脑是 Mac，、啊、然后你就直接内建，然后也打到爽，这样。对对对，你就是我去那边，我就不用我自己的电脑，就是在用那边的电脑，哎、欸，很快乐、欸，太爽了吧？对对对，那边还蛮不错的。好，所以这个地方大家可以记下来，曼谷的某个什么设计中心这样子，对，某个设计中心，好，我觉得还不错。慢之后再来连接贴给我们，贴在下面给听众看，这样看。因为我昨天看就是记得有这个地方，但是它那个地标是泰文，然后我就不知道这个到底是。哦，对，也是哎，就你现在回去找，可能还找不到。就是你 Google 可以 Google 得到，因为还蛮多台湾人会推荐那个地方，嗯，去远距工作的。OK， 哎、欸，所以你在各个城市远距工作的时候，你觉得这个地方好不好，适不适合远距工作的标准是什么？我觉得第一个是它的大众运输要好，对对对，因为第一个是你要去那边。远距工作，我的重点是吃啊。对，除了那边的工作环境之外，重点是吃。那你总是要找到一个比较方便移动的地方，你才能吃到更多不同的地方。这样子。哎、欸，可是这样讲起来的话，长滩岛的大众运输感起来不是很好。对，长滩岛我就常常都吃一样的，吃星巴克的烤腰。对，所以长滩岛它比较受地理限制啊，因为它就是一个岛这样子。那所以而且菲律宾本身就没有太多特色食物可以吃，去那边感觉都是在吃异国的食物，就是哦，你说在那边吃的反而都不是当地料理，对，都不是，就是什么希腊的什么的什么地中海什么炖饭之类的 ，OK， 对对对，然后什么对美国的炸鸡之类的，那边就是吃比较多奇奇怪怪，嗯、就是感觉就不是当地的东西。对，如果你去韩国，就是去韩国的话，你可能会吃炸酱面或吃烤肉，嗯，对对，等等的这样，对。那所以第一个判断的标准就是大众运输一定要好，对你才可以吃到美食。所以美食应该也是第二个标准。对对对，美食是第二个标准没错，但是就一部分是因为我自己比较亚洲味的感觉。哦，所以说你选的地点都是亚洲也是这个原因。对，一部分是这个原因啦，然后另外一部分是我自己开始移动到其他台北以外的地方去，是从近到远。我其实是先从国内，就是先从离岛开始。哦，真的假的？所以你住游牧也有到离岛，对对对，试试看过。对对对，去澎湖跟马祖。哇，真的假的？所以澎湖马祖模式也一样，就到那边之后，然后找一些咖啡厅啊，找一些适合的空间啊，坐下来开始远端上班。马祖我第一个去的地方是图书馆，就是我到马祖之后第一个地方先去找马祖图书馆，有个中正图书馆，对对对。然后那个图书馆没有人在用，就是我在用这样子，完全没有人用，完全没有人在用。就是下课的时候小朋友会跑去玩，其他的就是白天的话就是上课时间就是只有我自己一个人。哇，好爽！对对对，那就是我就去到处找别人的图书馆。哎、欸，可是没有人的时候，你是不是也觉得有点难专心？对，一部分是就会觉得只有我跟管员这样，对啊，然后你就有点怪怪的，对，会怪怪的，会怪怪的。所以后来你就离开那图书馆。对对对，我还是在那边待了一个礼拜，就是很多时候都是在就是自己一个人在那边这样。那除了刚刚讲到的那个交通跟美食之外，你觉得还有哪些是一个数位游牧会看一个城市的标准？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是那个城市有没有一个很明确的特色。明确的特色，对，例如说我去之所以去澳门，大家会觉得去澳门就是赌场好玩的，对对对，然后赌场是很重要的，然后所以我也是觉得从小就没有去过赌场。所以你那时候你在赌场里面数位游牧是吗？你买换几个代币啊进去啊，坐在那边开用电脑。对，我就觉得蛮好奇到底里面会发生什么事的，然后就是带电脑，但是也没有真的在赌场里面工作。有，就是他们赌场里面有贵宾厅，有贵宾室，所以你就走到那个贵宾室里面开始。对对对，他们贵宾室会有，就是你前面会有桌子，然后但是再出来的一个地方，他们会有一个地方可以让大家可以吃东西，就休息，就是你赌完一把就需要冷静一下之类的，所以大家就会在那边放空，对不对？对对对，然后我就在那边工作这样。我靠，那那个里面的柜台或者里面工作人员不会觉得说，哎，这个人在冲他笑？不会不会不会，他们就不会理你这样子。我觉得里面就是赌场的那个氛围也还不错，所以说你在那边其实蛮自在的。对，可是不会很吵吗？或者是旁边那边叫来叫去这样？还好还好，他们里面就是在那边赌，感觉好像也是需要想一阵子啊、哦。所以大家都是在那边沉思，对不对？对对对对，愁眉深锁、哦。而且你要挑，因为澳门的赌场它其实有分就是小赌跟大赌，就是对对对，就是
你的那个筹码至少要在多少以上，你才会进到另外一个厅这样子。对对对，像什么，我记得去什么美高梅厅之类的。然后，所以我通常都是挑那个比较大大大赌。对对对，你就是走进，其实它里面也都没有门禁。对，就只要你不要进到那个厅里面就没差。其实你也可以进到，我就进到那个厅里面，然后去看他们赌一下，然后看完之后觉得哦，这个环境不错，大家都不会吵这样子，不会那边哇哇叫，因为大家都面色很凝重。对对对，就是赌一把，就是就输几百万这样，身家就没了这样，一秒几百万上下，所以很紧张这样子。OK， 所以你在那边，大家在那边厮杀的时候，你就在旁边工作。对对对对，就是在外面会有工作，然后有一部分他们也会一直会有人拿水给你。哇天啊，就是免费喝水什么的，对对对，什么那个北极水，对，我干很快乐喝到饱这样子。他们发现你这个人在完全不赌啊，在偷喝人家水的，说不定我是他们带来的什么帮忙算牌的人，搞不好你是个什么保镖什么小跟班之类的，对，他们不会知道，不可得罪这样。对， 对，我记得那时候在那个柬埔寨金边，我去那边的赌场，哇，那赌场很屌哎、欸，你进去之后你也不用赌哦，就在那边看一看啊，他免费送可乐，嗯，就喝到饱，哦，就喝完之后他立刻送来，对。我觉得赌场真的是一个也是蛮适合的地方，就是如果它够安静，然后而且它有无限食物供应。我真的没想过，靠不要。对对对，我真的是第一次听到那个有人数位游牧跑到赌场里面去工作。那这看来真的是澳门才办得到的事情。对，那其他城市人觉得有什么特色？像我自己之所以会选长滩岛，是因为我会需要前面几个，像澳门、香港、釜山、曼谷都是城市。对，那段时间就觉得城市已经有点太腻了。台北也是城市，大城市这样子。对，然后就是交通很方便，那所以后来才会挑一个比较完全不一样的，就是长滩岛。那个地方就是。大家都穿的比较少这样子。你就为了这个去的，就你都在星巴克。对，就是星巴克也是蛮好的 view， 因为它就在沙滩旁边。对对对，这样能上班吗？对，可以，就大家其实蛮，就是白天的时候你可以不用出去海边，然后就是在里面吹冷气看海边。我觉得吹冷气看大太阳或者吹冷气看下雨都是一件很爽的事。对，因为反正你在里面嘛。对，你在里面就是跟外面没什么关系。只要你绝对安全，什么都 OK。对对对对，觉得特别快乐，比如说用别人淋雨，嗯，很好的。对对对。然后别人晒太阳，嗯，真爽。对对对对。对，所以那时候是觉得想要换个不是城市的地方，而且你还可以直接看到海，一边看到海边工作。对对对对对，感觉很爽。那个还蛮好的，就是一个完全不同的体验了。就相对于之前，例如说去釜山就那一次经验特别可怕。啊、所以釜山其实蛮可怕的。没有，是因为我自己安排行程的关系啊，我绝大多数的时间好像都在青旅跟咖啡厅里面工作这样子。青旅跟咖啡厅，可是青旅真的很吵哎。对，青旅我正好挑到的那间青旅，它就是公共空间比较大哦，所以然后白天其实还好。白天大家都出去了，没有人哦。白天想要在青旅、哦欸，可是我每次去青旅的时候，我就很常看到有人白天躺，有很多人躺在那里，你在干嘛？对对对，然后我就是在那边工作，在一个角落这样子。所以可能他们就是跟你一样的，对对对。所以你就在青旅的角落那边狂打这样子。对，就是在那边写文章，然后对。可是你觉得很可怕的点是什么？我会觉得主要就不是去那边旅游，就是它不像是你现在要我说一个釜山的特色，我会觉得因为说不太出来，因为那时候你的点没有选好，所以对，我就没有想到说釜山到底有什么特色，我主要就是想去那边吃。后来我发现有一个简单的解决办法，就是在当地找沙发冲浪。哦，所以你找 Couch Surfing 然后做数位游牧这样子，对，这样不是很奇怪吗？就是你去 Couch Surfing 然后你也待在家里不出来这样。哦，我不会待在家里，而且发现 host 都不喜欢就是那种 surfer 来家里然后但是不出去的。对对对，这样我也觉得很怪，这样子 对，很不舒服。那我自己都是晚上回去，但是白天我就自己去找其他的地方工作这样。哦，所以你在别的地方就有做 Couch Surfing 加白天去工作这样。对对对，我最一开始发现可以去 Couch Surfing， 然后而且可以搭配数位游牧是在澳门，在澳门，也就是澳门，澳门就是又是澳门，发现很多新天地。对，澳门真的是好地方，这样子。就是那时候去找到一个 host， 我在事前我就告诉他说，我想要在澳门找一个可以工作的地方，然后不知道那边有没有什么推荐的地方。
然后就说哦，我有会所的会员卡，而且我有两三张这样。什么会所？会所好像某种程度有点像是他们的贵宾招待室还是什么，反正就是有点健身房还是什么。哦 ，OK OK。但是里面就是不只有健身房，就是有 SPA， 然后有图书馆，类似这样子。干，看起来超爽的。对，就招待所这样的感觉。然后他就说，你可以自己挑，就是反正这三张给你，然后你就自己挑。看，但是怎么那么强的 host 啊？对，我就觉得哇，遇到天使这样子。所以你挑了之后就都免钱。对，那因为他就是已经付完会费了，就用到饱。对对对，然后所以你就你工作完了，你也可以去游泳，如果你要带泳衣的话，然后或者是你可以健身。对对对，你可以健身这样。哇。那也是个好地方。那后来就是因为去那边之后才发现，哦，原来说有木可以跟沙发冲浪结合一下。对对对对，我想说这两个东西改起来对我来说是一个两个完全不同的东西。对对对，结合在一起对对对超屌。他们就是有时候 host 蛮有，就是毕竟他是当地人嘛，他就比较知道说就是有点门路啦，这样。对对对，比较多资源这样。所以这样感觉还不错。那其他国家你也会用 couchsurfing 加？有。我在釜山也是这样，然后所以你后来釜山也是有用 couchsurfing 这样的。釜山我找了两个 host， 然后一个是当地的大学生，嗯，哦，大学生那个也蛮有趣的，就是你会发现，就是其实，在釜山住大学生的宿舍跟在台北住大学生的宿舍差不多。等一下，你 couchsurfing 是 couchsurfing 到别人大学生的宿舍里面，啊，因为他是学生，然后他就在大学宿舍怎么会拿来 couchsurfing？ 对，我不知道，他就觉得他的大学他的宿舍房间也可以 house 这样。对啊，那房间里不是很多人吗？他那个是单人间。哦哦，所以他其实还不错的，对对对，环境还不错，但是也是蛮挤的，也就是单人的空间呢，okay. 也不是睡在地上这样。然后那基本上就是因为我去釜山没有特别安排什么行程，那就会变成说 host 他会我们就是讨论说，那有想要去哪边？嗯 嗯，无论是我在那边晚上煮一顿饭。哦，你们一起煮饭的？对，我们一起煮饭，然后隔天他就说，那你要不要就是我带你出去玩这样，有点交换。就是对对对，我煮饭，然后他带你去玩这样。可是你主要是要工作啊？对，我主要是工作。那就是前面几天啊，我不会排满，就是大概不会排满每一天都是工作啊，这样好可怜。对对对，我也是有休息的。那感觉现在也蛮鸡掰的，就是跑去住，然后住了之后，妈整天不见人影，在那工作，对对对对，然后回来之后在那边睡觉这样。汤这样，对对对。对，所以主要是有前面几天，如果我是去那边，就是白天我会出去工作，但是会有几天是休息的时间这样子。OK， 所以就是这样交错也比较好啦，因为总是要休假嘛，对不对？对对对，我的工时也其实没有那么长啦，就是出国的话，就是尽可能降低 loading 这样子。对对对对，哎，那你除了这些地方之外，你还有哪些那个有没有有趣的事情？我最近一次，我刚刚突然想到，就是。我还有最近一次去的是美国，哦，去美国，对，去加州。你去加州数位游牧，对，感觉爆贵的耶。想要去数位游牧，最后没有，什么意思？就是因为前面几次数位游牧的经验都是在亚洲，对对对，东亚这样子。那东亚一个特色就是普遍大众运输都还蛮不错的，蛮完整的，对对对。然后至少，例如说你在什么越南，你还有。Grab 可以搭这样子，但是去到美国，我觉得是一个完全相反的逻辑。就是你没有车，你今天完全不行。对，但是我在去之前完全没有想到这件事情，我就觉得大众运输公司那边有火车啊，然后那边有公车啊，然后就想说好，那我就带着电脑，然后去那边。你去哪个城市啊？我去先去旧金山，嗯，然后再去 LA。我觉得旧金山的大众运输烂到爆，欸，哎，真的超扯的，欸，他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他那个。大一个城市啊，一条就是火车就一条线这样。对，我其实在这三小。对，我在去旧金山，因为我自己是电机系，然后我从大学的时候就一直对矽谷的科技觉得那边是个要朝圣的地方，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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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就觉得那边应该是到处都有 WiFi， 然后就是，啊，走三步路就一个地铁站这样子。对，就很高科技，就比台北高贵100倍这样子。去了之后，突然发现哦，好像不是这样，就是上公车之后，你会闻到一种大麻味，然后就会觉得说，嗯，觉得心情很开心这样。对，我不知道，就一开始会觉得这不知道什么味道，然后后来觉得哦，原来是这种味道啊，这样子。对，然后大众运输工具好像也没有很发达，就是对，很糟糕。你刚刚说的那个火车，就是一个小时一班，或者是两个小时一班这样子。然后地铁也是烂到不行这样。对。
然后我就发现啊，计程车很贵。我在那边的时候就是疯狂搭 Uber， 然后每次搭 Uber 都喷好几百块台币。对对对对对，崩溃，就很可怕。然后所以我本来想说啊，那应该可以带着电脑，然后复制本来在亚洲的模式这样子，对，远距工作的模式去这样子，然后觉得完全不行，就是你光是花在交通上面的时间就很久了，所以我多数在那边的所有目的时间都是在火车上。在火车上面，就是火车就他们火车，他那边是每一站每一站停，就是他没有那种什么自强号之类的概念，就是两站之后到了，那没有，就是每一台都是电车，但是他们有双层，嗯，然后所以就我就会跑到上面去，然后就是自己找一个位置，然后就开始工作，疯狂打这样。对对对对，可是你在加州的火车上可以专心工作吗？因为你不觉得有点危险吗？应该还好，就是那边就是包自己在旁边啦，然后好像还没有。对啦，但就是在那边有一种就是一个危险的气息。对，我在那边火车上没办法放松这样。哦，我是还好，我看因为在那边我会挑最上层然后角落的位置。大家基本上就是会知道说，你说没有人会经过是不是，对，没有人会经过这样。可是如果有人经过的话，也没有人，他就是来查票的这样。OK， 好，所以你在那边原本想象中在那边数位游牧是在什么咖啡厅啊，或是一样的地方？对，后来你全部在火车上面度过这样。哦、对，我本来是想要去什么蓝屏。然后就是觉得那边有很多蓝瓶咖啡嘛，然后印象中应该是一个很漂亮，然后阳光洒下来，然后你可以在一个角落工作，然后感觉没什么人这样，然后喝咖啡。No， 就是觉得我去那边的几间蓝瓶都发现那边就是第一个是它好像只开到下午六点之类的，开到下午六点而已。可能是我挑的那几间啦，不是每一间，但是。另外一个是它内用的位置可能就是没有太多，主要给你外带用。哦，所以你去那边坐的话，也没有几个位置可以坐。对，没有几个位置，然后当然也就不像台湾什么有插座之类的，没有，没有那么好康。对，也没有 WiFi， 对，巴不得你赶快走一下。对对对，就是纯粹是让你在这边喝咖啡，然后跟聊天的。对啊，没有 WiFi， 你应该是完全无法工作。对，没有 WiFi， 我就得用自己的手机的那个流量这样。可是你在美国就比较伤这样。对 对, 对，这样也很贵。对对对对，后来就觉得在美国好像感觉还是专心玩好了，直接放弃工作，对对 对, 对, 对，玩爆你。后来就是都是去朋友的那个就是公司去参访。哦，你说朋友的办公室住在那边，然后你就去那边。对，主要是去那边看看，但是也没有办法在那边待着，因为我在那边待着，他们就不能工作啊。对啊，就有点奇怪。对对对对，所以。后来是改成矽谷的经典行程，就是参访企业，看一下什么 Google Park 啊，看一下那个 Apple Park， 然后 Facebook 这样子，对，没错没错没错。哇，所以你在那边就是想要数位游牧，可是失败的经验，对不对？对，那我觉得美国蛮不适合用亚洲的方式数位游牧。对啊，他可能要换一套逻辑，而且光是那个消费你就受不了了。哦，真的，我觉得。好可怕哦！第一次去被吓到了。对，是，而且你光是你看，你说有木，你不可能在家里煮东西吃嘛，对不对？然后你去外面吃一餐，干那300-400台币跑不掉。对对对对对，然后就而且就只是吃个汉堡而已这样。对啊，根本没什么了不起的东西，还付超贵，300-400块。所以去美国是，我只有听过美国人跑到别的地方数位游牧了，很少听到别人跑到美国数位游牧。对，我觉得那是一个我自己梦想破裂的一次旅程。那美国梦碎，对不对？对，我本来就觉得说，旧金山应该是一个非常就是适合数位游牧的地方。还有哪里比这里更高科技？发现没有。所以矽谷人才要跑到外面去数位游牧。对对对对对对，可能台湾蛮适合的。可我觉得旧金山是一个很适合人居的地方，你有没有这样觉得？我很舒服啊。去的时候正好是蛮冷的，就是有冷到会觉得我想要回家那种感觉。对对对。所以那地方你当初去的时候就觉得啊，真的还好。而且我又没有租车，然后那时候我那时候是去啊。我想到一个很有趣的事情，这样，我连续踩雷两次的事情是，我喜欢去不同的地方体验那边的假期。假期，我去美国是在圣诞节的时间去。你圣诞节的时候去美国？对，圣诞节的时候，我就想说，就是在台湾过很多次圣诞节，就有圣诞气氛。对，就是美国应该有圣诞气氛，然后大家都装，也真的是有，但是问题就是没有店开。
对，你应该早就想到这个事情才对啊。没有没有，应该很直觉吧。在这之前，我之前有一次在那就不是说游牧，是我带我爸妈去新加坡，也是在过年的期间。我想说过年的期间，然后去一下那边的，感受一下年节气氛。对对对，新加坡华人的年节气氛。没有，大家都没开，一样是没开店。对，然后就是我是后来去了美国，然后发现圣诞节他们没开之后，突然想到，哎，我怎么同样坑踩了两次这样？对对，你为什么没有汲取教训？对对对对对对对，对这个。所以你在加州真的是愁云惨雾哎。对，先去了旧金山，后来再去 LA 洛杉矶，发现那边就是七点就路上就没有人了。就晚上七点，路上就没有人哦，是哦，对啊，因为就大家都回家过节了吧？哦，对对对，就圣诞节是团聚的时候嘛，对对 对，就没空理你，对对对，也没空也没空做生意的。干、oh ，那你去那边到底要怎么办啊？玩也没得玩啊，工作也不能工作。对，所以我会觉得那一次就这样吧，很不爽，对，就这样，就是可能要下一次去洗刷加州的经验，对对好，欸，大部分人讲到这种远端工作或是数位游牧啊，都会有一些。迷失这样子，譬如说，常常大家会觉得哇，数位游牧很爽啊，拜托，一边旅行一边工作、欸，又爽得要死，大家都羡慕的不得了这样。所以你真的觉得很爽吗？我刚听起来已经觉得还好了。我觉得还好，就是包含在台北或者在国外，其实都一样，就是你得我自己的配比大概有七或者是八比二，七跟八是工作、工作，对，然后二跟三才是出去玩。或者是你跟无论是沙发冲浪的 host 互动这样子、嗯、那所以你几乎是没有办法排任何行程，就是自己的行程啦，就是工作或者是对，如果你要玩的话就只能就玩，不能工作了，对对对对，啊，你工作的话就不能玩了，对对对，所以这个感觉是它其实没有那么浪漫。可是你可以这样吗？就譬如说工作三天玩三天，工作三天玩三天，可以可以可以，但是我现在就是现在的工作形态没办法这样子，对，因为你就是得固定产出，然后其实你去到另外一个地方，尤其是我一直很不敢连续旅游，例如说我先去了日本，然后再去韩国好了，虽然这两个地方可能我都去过，但是换一个地方你要重新适应，所以意思是说你在适应期的时候，假设有一个什么突发状况在工作上，你可能就会爆掉，对，很可怕，就是因为你的工作基本上即便我写作啦，我还是每天就是我一个礼拜会告诉付费的人，因为他们是有付钱的，然后就是告诉他们说，哎、嗯欸，每个礼拜的二三四早上七点半，你就一定会收到信，对，一定哦，就是你不能放鸟这样，对对对，放鸟他就会说，哎、欸，钱嘞，这样子，这跟做 podcast 不一样嘛，然后我没更新 ，sorry 啊，太遗憾了，大家下礼拜请早这样，对对对，付钱的就不对，付钱就不一样，然后所以你就会变成说，你的工作的稳定性很重要，那。你就没有办法，稳定性就跟浪漫，稳定就是比较枯燥。对对对对，所以其实他只是换一个地方工作，可是呢，并不是说百分之百就跟我们想的一样很弹性的。对对对，他没有办法，就是说啊，那你就去海边工作，可能可以啦，但是你还是要专注在你的荧幕上，而不是 对你还是在工作，对对对，所以你不要觉得说我就在海边很爽这样。对对对，但是这已经比在办公室里面快乐蛮多的。对啦对啦，如果你在办公室，你至少在海边工作嘛，对不对？对对 对, 对，环境还是有差的。对 对, 对，那你在不同城市数位游牧的时候，你有碰到一些？同样是数位游牧者吗？目前是还没有，因为我觉得你那些城市啊，看起来都不是很像是传统大家会觉得是适合数位游牧的地方。对，就你在清迈的话，你可能随便走一个地方，到处都是。对，我觉得应该是要去清迈确认一下，就是哎、欸，是大家是不是都这样子？因为我自己对跟在，即便在台北也很少，就是参加有一些数位游牧的聚会。哦，你也很少参加，对，因为就是我知道好像有这样的社群，大家应该是有啦，对啊，应该是有，但是我自己就比较没有，反而就是就还好，自己一个人这样走的。哦，也是啦，我在想说，如果你在数位游牧的同时啊，在国外有一些数位游牧社群，因为我想说，嗯，感觉也麻烦的，就是你要到当地，你要适应现环境，然后你要跟大家 social， 对，这是心，然后你要工作，心力不够用，对，实在太累了这样。对对对，虽然大家可能会提供你一些建议啦，对，但是就真的很累。对，所以我自己是大概还没有到那个等级，现在都暂时还只能自己走这样。可能未来如果到一些更著名的数位游牧地方的话，搞不好就会碰到。对对对，欸，那说到这个，你下一次可以出国之后，你最想去哪里数位游牧啊？选一个地方。其实有两种，就是有一个是比较务实的，然后另外一个是比较目标性的这样子，对不对？目标性的是爱沙尼亚，
爱沙尼亚，因为那边就很多新创，然后有很多。我最近看到他们有一个推出一个 Digital Nomad Visa， 就是说可以让说有牧者去那边待一整年，一整年，对对，然后你可以继续为你的在国外的公司工作，没问题。那你要怎么证明你是 Digital Nomad？ 他好像有限制一个收入，所以你要跟他证明说我在这边工作，我是有赚到钱。对，就是你在。或者他好像是要证明你过去的这一段时间的收入，就是例如说过去半年，那你好像一年一个月每个月的收入要是十几万台币以上。哦，干，每个月十几万台币以上。对对对，所以基本上就不是那种游民可以去的，因为欧洲最担心游民去。对对对，所以意思是说你的目标是这个，对不对？对，就是这个是目标，希望可以去那个地方工作啊，就是申请这个东西，因为他们是最近在疫情中间才推出来的这个 visa。OK， 那他等于就是说你可以以那边为 base， 然后去其他欧洲的地方，然后我自己也还没有去欧洲探索过这样子。嗯，对，然后。但是实物上短期内会是比较像是我其实前面挑这几个地方都是根据机票找的哦，根据机票哪里便宜就去哪里。对对对，我之前订那个布莱恩，没有业配，但是你就机票达人，对跟他买就对了。对对对，就是他会推那些东西，然后我有订阅那个付费订阅他的专案这样，然后所以他就会送比较最近比较特价的机票，但是现在都没有，现在都是在推那个国内的旅馆、哦、对对对住宿这样子，所以就没得订机票。但是如果是回到本来的那种模式的话，那就会是看。他本来推什么，那我最近就取消了两张不同的机票，就是在疫情的关系，就是一个是冲绳，另外是巴拉望，其实都跟长滩岛比较像。哦，对，所以你接下来想要走的是这种度假景点海岛路线，对对对，度假风这样子。对对对，就会觉得这个好像跟我平常待在台北比较不一样。对啦，也是啊，如果你现在转换一个地方到曼谷的话，就真的是差不了多少。对对对对，所以现在看起来就是换另外一种口味试试看这样，现在只有吃过一个这样。好，非常期待你之后去不同地方，然后再回来分享。对。OK， 谢谢。那今天就很感谢许明来这边讲那么多数位游牧的故事，这样。哎、欸，有时候真的有大开我眼界、欸，就是关于赌场啊，或者什么 Couchsurfing 这些。对，但是我想要说的是，其实听起来我刚刚在觉得我会不会讲太多，有点像是因为在 Couchsurfing 的这个领域比较讲究给跟拿，对，就是平衡。对，其实，在中间，我刚刚只有讲到拿的部分啦，其实给的部分其实还是有一些，但是就比较少，因为大家都是台湾人，就比较知道，所以就比较少。对对对 对, 对，所以你意思是说，你 couchsurfing 你也不能说一直占人家便宜啦。对对对，就是有点像你刚刚说，例如说，大家其实不太喜欢你只有来，然后无论是一直待在家里，或者是只有来这边使用这些资源而已。对，然后你完全不跟他们去晚上聊天，或者是吃饭这样子。对，因为人家想要接待你，还是希望了解你的文化嘛。对对对对，他不是单纯为了提供你免费住宿吗？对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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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所以这个是我觉得还蛮重要的。OK OK， 大家要保持一些国际礼仪啊，可以这么说。对 对, 对。好，那我们今天就很谢谢你来跟大家分享。那如果听众大家喜欢区块链相关的议题的话，可以听听看区块市的 podcast。OK， 谢谢。好，大家拜拜，拜拜。